大家好，我是徐医生。如果你出现了胸闷、气短但不咳嗽的这种情况，那你可以好好听听我今天分享给你们的知识。这种症状在我们呼吸科看来是一种常见的疾病。第一就是支气管哮喘，哮喘的病人呢，经常表现出来的症状呢，就是阵发性的胸闷、气短、呼吸困难，而没有明显的咳嗽、咳痰的症状。第二呢，就是我们慢性阻塞性肺病，也叫慢阻肺的患者。有些慢阻肺患者呢，主要表现为胸闷气短，而没有明显的咳嗽。另外，常见的疾病就是我们心脏方面的疾病，这里面包括心功能不全，特别是冠心病、左心功能不全的患者。一般呢都会有胸闷气短为主的一些症状，但是没有咳嗽。还有呢，就是我们有些心绞痛的病人，没有明显的胸痛，也没有明显咳嗽，只表现为胸闷气短。那么总的来说呢，胸闷气短的原因是比较复杂的，要结合临床的症状和既往的疾病来进行分析和判断。如果你有这方面的症状，那么欢迎你留言，我会给你反馈给我的症状来进行一个正确的分析指导。